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将会以几期视频来详细讲解如何使用山景调音程序调整 BDM9 的参数。开始调整前，我们首先要具备一些基础知识，知道各个参数是什么意思，起什么作用。所以今天我们这期视频将主要进行基础参数配置的讲解，为下期讲音效调整打个基础。那咱们就开始吧。我们需要准备好 BDM9 连接的线束和山景调音软件。您如果还没有这款软件，可以关注舒尔斯功放微信公众号，后台发送山景调音软件下载连接。压缩包里包含了主程序、数据文件、通信协议之类的文件，还提供了中文版的帮助文档，有任何问题可以参考这个文档。那下面我们开始演示。首先当然是连接，通过这根定制的线束将 BDM9 连接到电脑上，线束跟孔位的对应关系如图，注意不要插错位置，因连接错误导致烧毁不赔哦。打开山景调音软件，连接成功之后，软件会读出芯片的所有配置参数值，并刷新界面。舒尔斯 BDM 系列与 BRU 系列采用的都是 BP1048B2 蓝牙及 DSP 主控芯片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软件已经识别到了 BDM9。并读取了它的参数配置。如果界面显示为灰色，也没有刷新数据，就说明连接没有成功。重新上电连接一下。这款软件是支持热插拔的，就是说在操作过程中，任何时刻插拔连接的设备端电路板，软件都会识别，然后重新连接。这款软件主要包括3个功能页面，分别是音频模块页面、音效算法页面和日志页面。我们看到它提供了很多的调节项目，建议大家把用不到的项目取消勾选，这样能够节约软件的算力，运行效率会更快些，也可以避免产生多余的噪音和失真。每一个模块都需要对前一个模块的输出结果再次进行计算。例如低音增强类的模块只要打开了，除了想要达到的低音增强部分的效果外，也会引入一点额外的计算导致的失真。这期视频我们先来看音频模块页面， PGA 相关包含音频通路的选择以及 MIC 的增益参数配置。BDM9 在使用线性输入时占用的是 Line 5端口，因为 BDM9 不支持 MIC 输入， MIC 端口可以不做配置，通过勾选 Line 5L 或 R 前面的框框，可以将对应的通道静音。接下来是 ADC 和 DAC 模块。我们知道 DSP 全称是 Digital Signal Processor，是数字信号处理器，而除了一些纯数字输入的功放芯片，比如 TAS5828 之类的 DDS 功放，或者 TAS5754 这样的集成了 DAC 的功放，大多数其他功放芯片是放大模拟信号的。所以如果采用线性输入，输入的信号就是模拟信号，那么在传送给 DSP 进行处理时，输入的模拟信号就要先转化为数字信号，也就是 ADC。DSP 处理之后再转化为模拟信号，传送给放大器芯片进行放大输出，也就是 DAC。 如果采用蓝牙输入，芯片内部接收蓝牙数据后直接给 DSP 处理，也就是说不需要 ADC 这一步。先看 ADC， 包括 ADC0 和 ADC1 的参数配置。BDM9 使用的是 ADC0， 建议将另一个取消勾选，节约算力，避免引入额外的端口噪声。FadeTime 数值的大小决定静音或取消静音时淡入淡出的时间长短。LR Swap 是左右声道交换。DC Blocker 是直流阻断，用于过滤掉 ADC 数据中的直流分量，建议打开，能够拓展动态范围，避免数字溢出。
DAC 用于使能或静能 DAC 的数字模块，包括 DAC0 和 DAC1 的参数配置。BDM9 使用的是 DAC0， 因为 BDM9 不涉及 F1S 和 SPDIF， 所以这两部分不用调节。GPIO 口在 BDM9 上也不适用，无需配置。再下面就是调音控制部分，可以独立调节 PGA、ADC 及 DAC 的增益。这个模块与上面各个部分是对应的。BDM9 使用 Line 5端口，调整其滑块能够在不产生失真的情况下调整前级信号的增益。增益范围为负 19.17 dB 到 44.31 dB。ADC Digital 和 DAC Digital 可以调整数字信号的增益，成比例的提高或降低信号幅度，不建议进行大幅度的调整，避免数字溢出。勾选下方的连接左右通道，左右通道的调整将同步，未选中时左右通道的音量可独立调整。音频模块页面就介绍到这边，如果您还有什么问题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下一期我们来聊聊大家更为感兴趣的音效算法模块。如果您觉得这个视频对您有帮助，欢迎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鼓励一下 UP 主。点赞人数多的话，UP 主一定快马加鞭做下一期音效调整的视频。